今天又下雨了，难受啊！昨天晚上开始下的，下到现在，又是全副武装的时候，全身臃肿的雨衣。这个雨下的到处都湿漉漉的，而且还有点冷啊。今天穿了很多衣服出来。今天的早餐还是照例一个鸡蛋，一个鸡蛋够了1.5块。村里的这些水马还没有拆，它是不是还才用上啊？靠，这么久了，21号解封到现在好几天了，差不多1个星期了吧。应该戴个手套出来的，那个手都有点冷。现在基本上没有11点是不会派单的，这半个小时就只能干等或者抢单。这个鞋套还是不行了，第2次穿就开始烂了，10几块钱，还是应该买个雨鞋吧，比较便宜点。现在差不多1点钟了，才跑了15个单，80多块钱。不过今天下雨应该比平时好一点点，单稍微多一点的，而且下雨就比较难受啊。每次吃完饭就过来西乡体育馆这里做核酸。现在还好，下雨的话没什么人，如果不下雨的话就排长龙了。这个雨是没完没了啊，停了又下，好烦啊！这个雨又开始下大了，越下越大了，单又没有。现在下雨就是这些小吃的生意好一点，奶茶基本上都没什么单了。5点半，晚高峰开始了。这个饺子32号，这个饺子送到了这个隔离酒店。现在很多这个酒店都设成隔离的了。旁边这个酒店也是隔离的，因为这里靠近机场了。这旁边是一个办公区，这么多拉客的下雨，对面是全部小吃。这边拉客的都是没有证的，都交警都要捉的，这些捉到就罚个几千块。还有那些小吃的摊贩也是啊，那些城管都不准在这里摆，抓到也是没收，然后罚钱。现在晚高峰也才跑了1单，现在还下着雨啊，这个雨断断续续的，反正就没停过。中午回去把这个雨衣给脱了，因为雨没那么大，所以就脱了，好，戴了个手套，天气还是有点冷。这个村进不去，全部都在这个围栏这里拿，全部都解封了，这里还拉铁网的刺网。这个村还没解封，这个村管得比较严一点。下班高峰期都塞死了，到处都是车。
地铁口现在恢复正常了，一下子这么多人了。这个地铁口出来，全是这个电动车。搞完这一波，准备下班了。这个晚高峰也过去了，现在雨都没有下了。这一家送到店里的，好多车，延伸百货。现在收工了，49单，8点钟，差不多300块钱吧。今天下雨有点难，平时的话没这么多。